我有件事情想要请您帮忙，可以请您听我说上一句吗？谢谢您，看来就是要鼓起勇气说出口呢。欢迎光临。也请您多多关照。好东西应有尽有。感谢您的光临。您要吃点什么呢？欢迎您再次光临。您要吃点什么呢？欢迎您再次光临。Ah!
我真不知该怎么感谢您了，您真是帮大忙了呢。